B 哦，所以第一个我们一个来好了哈，你也不用太急。血型 A 或 B 怎么表示呢？A O 啊，不是 and 哦，B 大小写应该没差了哈，那这里最好打大写，血型都大写，这个条件就完成了。第二个呢就是男同学性别打勾，一二三。参加保险，所以保险打勾，这样就完成了。完成以后呢，你就按这个筛选，一个，好，再把它移除筛选，再回来就对，就把它存档。那存档的名称呢，就是也是一样，这样就很简单嘛。再把你的那个名称打上去，血型，我现在已经打好了啊，血型是 A 或 B 的男同学。有保险，这样就可以了啊，反正自己看得懂为原则哈。把画面呢还给各位一下，A or B 打勾打勾，好。A 空一格，偶尔空一格 B 哈。那双引号呢哈，你可以不用打，因为呢它会自己帮你加上。